好好爱我，互相勉励，幸福人生承载爱情里。掌声欢迎小凤飞飞方宁。好好爱我，好好珍惜这份情感的挚不易。好好爱我，不要犹豫，我一颗心你们好，你们好。哇，实在是惟妙惟肖，太像了，像到我刚刚不知道叫方杰还是叫凤姐啊，是，好像惟妙惟肖啊。包括他现在的一颦一笑，他讲话的那个态度、那个感觉样子，是根本就是这样子吗？凤飞飞来着，因为每次唱凤姐的歌呢，是那个小时候的印象又回到脑袋里，好像好像。